里？在哪里？不要隐藏你自己。大家好，我们在高雄哈马星。我是杜芬，我是 Vicky，我是燕燕，我是大 Q。接下来呢，要带大家吃遍所有哈马星的同班美食。Let's go！ Hello， 大家好，今天来到我们第一站兔妈妈早餐店。那它是有30年的手做蛋饼，那它的蛋饼是早味，是我们南部才独有的做的蛋饼，是南部北部所买不到的哦。那现在我们就来点餐，然后大家试试看。永远在这里，欢迎光临你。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天哪，这个珍珠这个厚度，果然是只有30年传统的林妈妈才做出来的口味。大家看一下它的分量，这么多，只要3个铜板的美食价就能够吃得到，CP 值真的超高。而且它这个是用面糊做的，然后看外表这么的酥脆，然后黄金般的外皮。大家真的一定要来试试看，就是拥有30年手做蛋饼的林妈妈蛋饼，这超好吃。废话不多说，我现在吃，拜拜。这是我们的第2站，就是这个不二奶茶，它的位置在寿山公园的附近。然后这一间店呢是早上10点开始营业。这一间店最有名、最厉害的就是它的珍珠，它每一个珍珠，不管是大珍珠还是小珍珠，都是现做现煮的哦。大家如果想要喝到珍珠的话，尽量大概11点至12点的时候再来买，因为他们都是开店之后现煮。如果太早到，反而是喝不到的哦。像我们刚刚10点半左右到，我们现在时间是早上11点多左右，我们终于等到我们的珍珠啦！哦，好想要赶快喝哦！啊，竟然有珍珠哎！珍珠奶茶来了，耶！那我们现在赶快来喝喝看。哦，你看，因为我等到的是小珍珠，大珍珠要大概12点的时候才等到。这小珍珠，你不要看它这么小，真的是有够可爱，真的是超可爱。我想要再喝一口。而且我建议，如果点的话，点个微糖就可以了。为什么呢？因为它珍珠自己就有一点甜，然后整杯奶茶降下来，你点了微糖的奶茶之后，再加上它珍珠本身的甜味，赞，好，拜拜，我要慢慢喝。Hello， 大家好，现在我们要来到我们的第3拖。第3拖要干嘛呢？当然是准备吃我们的午餐呢。那为什么这时候要吃午餐？请让我们往上看。因为太阳已经到我的头上，所以说饿了就要吃饭。要吃什么呢？就让我们往里面看吧，走。鼓声啊！好，今天真的不错，好的，我们往里面一窥究竟。很 sweet， 他都已经准备好吃的东西等着我了。好，真的饿了，来吃这一桌的菜真的是夸张的多。这个菜真的是，尤其是这个，我们都点了我们的招牌。它首先是什么呢？先跟大家讲米粉汤。
然后我们看一下 take 一下我们的米粉汤。哦，满满的，这一碗多少钱？只要花你4个铜板，非常的 nice。这种当地的居民才有这样的很棒的一个铜板美食。那就我们来吃一下。啊，吃之前呢，一定要先搅拌，哇，那个香气就已经喷出来，已经飘散出来。那我们来吃一口这个很道地的米粉。味道都是很古早味的味道，就是吃了真的是会怀念。而且它米粉是那种比较细的，然后浸泡在汤汁里面，其实会比较嫩，然后吃起来就是很 juicy。然后我们来喝一口它的，就是这什么都没有调味哦，其实味道就已经很足够。那我们来喝一口它的汤。哦，这汤很经典，所以说是真的会很推荐大家来吃这一碗。真的只要花我们4个铜板美食，那当然我们吃的东西一定要我们的配料。刚刚我有询问过老板，他们招牌是什么？他们招牌是清烫的鱿鱼，就只有烫过。它这个就是这样一盘，其实真的只要也很便宜，很在地。然后他们店家是用特制的酱料，他们自己有调味机特制的酱料。然后在调味之前呢，我们一定要先给它均匀的搅拌。怎么吃会比较好？他说，第一个我们先夹起我们的鱿鱼，那这鱿鱼其实它加了一点香菜，那可能不喜欢吃香菜的朋友可以把它用掉。那放进去不是只是沾哦，只要沾进去360度的翻转，翻转之后，整个这样子，不要觉得它很恐怖，吃下去，味道真的很棒，不会一点都不会呛，真的很好吃，非常推荐大家，而且它的酱汁非常清爽。那其实我们点的不只还有所谓的脆肠，还有干点豆，还有我们的嘴边肉，其实真的很棒。那这间非常值得大家来一窥究竟，就在我们上路美食，谢谢大家。各位，我们现在来到了第4摊，我们在于我们的忠孝国小附近的一个巷弄里面的在地的美食是我们的煎饺店。那这个煎饺很厉害，大家都不比而谈。我们可以看到这么多人是都在排队。那当然呢，爱吃客的我们就一定要来买3个招牌的项目。那这3个招牌其实只要花我们5个铜板内的费用而已。那我们来看一下哦。这3个，首先我们买了什么？煎饺。哦，多少钱？它7粒而已，7粒，只要2个铜板的价位。再是我们的葱油饼加蛋，哇，这小编我最爱的这个。再来就是我们的这颗水煎包，对，所以这3个加起来，只要我们的铜板美食就可以把我喂得饱饱饱。好，那当然啦，这个煎饺我们首先来先吃看这煎饺。第一个，我们要将它的完美的比例的酱料，好，那我先尝试这一颗。葱油饼，超好吃，外酥内软，它的饼皮煎得非常的酥脆，这个一定要试，这我一定吃，我可以吃2包以上，Oh my god！ OK 的，然后再来，我们第2个项目就是我们的葱油饼加蛋，那它这个会用我们的酱油膏跟我们辣椒酱，那就是也是一样因人而异，这样的方式。好，隔了1条之后，辣椒酱不要1条，那1条之后要这样子哦，用这样的方式，然后均匀的搅拌起来，搅拌，然后都隔到之后折一半，这是我们特别的吃法，折一半之后，一样，我们现在尝试一口。因为我要过去拿那个，这个好吃，真的好吃，我真的很爱。它里面夹了一些夹的蛋，然后有夹的蔬菜，就是口味非常的有层次，真的很好吃，而且一样是它是酥脆的，所以吃起来会酥脆，真的要现买现吃，真的好吃。最后一个，其实就是大概是我们一个拳头大的所谓的
水煎包。那它跟煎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它的内馅是真的用了很多高丽菜跟用了一些馅肉，所以它可以一口直接吃下去。那这个部分我会建议个人是吃原味的，原味来说是真的比较好吃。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原味，这一口一样是一口。它的饼也是外两层是都非常的酥脆，所以看里面看到里面的内馅有很多高丽菜跟现在的一些细肉，是吃起来会很好吃。那个很像是2个女生来吃，其实一个女生来吃大概吃个1颗或2颗，其实就很有饱足感。那其实只要我们充满了美，所以这3个的美食其实真的很推荐大家一定要来吃。那想吃就私讯我们，地点在哪里就到时候再跟你们说啦。够厉害了吧？你们知道这个叫什么吗？这个叫做漫步云端。各位朋友，如果你们有想要去漫步云端，但是平常其实是很难做到的话，来这边就对，这边可以让我们踏在云上。那今天呢，我们点这个呢，它是抹茶口味的，然后它主要的配料有红豆、抹茶、白玉，汤圆也是有抹茶跟原味的。再来，还有个最特别就是它这上面的一个淋酱，你们知道是什么酱吗？正确答案就是cheese酱。我还听旁边的客人朋友跟我们说，它这一整个棉花糖可以直接拿起来，所以我现在要示范拿棉花糖起来给你们。很像一顶假发哎！哇塞，你看，真的很像！哇塞，真的不得了！现在我就要来试试它的饼，味道抹茶口味。非常好，喜欢抹茶的朋友，你们来这边吃就对了。它的抹茶会有点苦苦的，感觉就是日本城镇的抹茶。那棉花糖的部分，我们来吃看。哦，加法。好。哦，感觉回到了小时候，真的不得了。还有这3个，跟你讲，冰淇淋最重要的就是它的配料。如果它的配料也很厉害的话，代表这家店真的很成功。首先是红豆的部分。过关非常好，红豆非常扎实，而且它虽然有软，可是它不烂，非常好。好在这个是抹茶白玉的部分，抹茶的味道非常的浓郁。过关，再来下一个汤圆。哦，喜欢甜点、喜欢冰淇淋的朋友，来这边吃就对了。相信你们一定会喜欢，100分满分。我们就要看它原味的东西好不好吃，所以我们这次就点了一个原味的哦。来，我们快点来吃吃看。哦，它这次超幸运，因为我们买到的根本就是它直接现场刚炸好起来的。然后它外面啊，你看这个金黄色的，它就是超级酥脆。然后虽然它是原味的，所以里面没有包其他东西，但是就有那个淡淡的奶香味，好吃，很好吃，再吃一口。它不会太甜。大家记得我们刚刚第5站的时候是吃那个冰屋秘境，吃完之后，因为超级甜，现在吃这个根本就是刚刚好，所以大家来吃的时候记得这个顺序哦，一定要先吃冰屋秘境，再来吃苏麻辣的鸡蛋酥，耶！
的平价美食你们会喜欢。下一次我们会介绍更多的在地平价美食哦。大风吹，吹什么？吹哈马星大师课。我们下次见，拜拜。